幽门螺旋杆菌是一种潜伏在胃里面的细菌，是导致胃炎、胃溃疡甚至胃癌的隐形杀手。根据统计显示，全球1半人口感染了这种细菌，在我们国家感染率更高。那么，如何早期发现幽门螺旋杆菌？经常打嗝是它的信号吗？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医生在检查时会发现什么。我们的胃黏膜就像一层保护膜，但幽门螺旋杆菌会钻到这个保护膜里面，破坏它，导致炎症甚至溃疡。它的存在就像胃里面藏了一个捣乱分子，时间越长，破坏越大。如果不及时发现和治疗，它可能会增加胃癌的风险，尤其是年龄越大，风险越高。40岁以上人群建议定期做幽门螺旋杆菌检测，比如碳13或者碳14呼气检测，明确是否感染。当幽门螺旋杆菌开始作乱，你可能会出现以下症状：第一个信号，胃部不舒服，最常见的是上腹部隐痛、烧心或者反酸。这种不适通常在饭后加重，就像胃里面有个东西在闹腾，让你吃不下、睡不好。第二个信号，消化不良，比如经常打嗝、嗳气或者腹胀，这是因为幽门螺旋杆菌干扰了胃的正常消化功能，导致食物在胃里面滞留，引起不适。第三个信号，食欲减退或者体重减轻，因为胃黏膜受损，消化能力下降，你可能会觉得没有胃口，甚至体重莫名其妙的下降。如果这些症状持续存在，尤其是伴有大便发黑或者呕血，可能是胃黏膜严重损伤的信号，我们需要立马就医。如果检测发现幽门螺旋杆菌阳性，不要慌，它是一种比较懒的细菌，通过规范的4联或者3联药物治疗，比如像奥美拉唑联合莫沙比利、克拉霉素、聚氨酸 B 甲，通常2个星期就能清除。治疗期间避免辛辣的、油腻的、酸性食物，同时需要与家里人分餐或者使用公筷，早发现并治疗，胃癌风险可以大幅度下降。但是如果忽视这些信号，长时间感染可能会导致胃黏膜萎缩甚至癌变，治疗难度和风险大大增加。所以经常打嗝不一定是幽门螺旋杆菌感染的信号，但是这3大信号一定要记住，及时检测，规范治疗，保护你的胃，远离隐形杀手。